兄弟们，咱们又来测试新轮子了。塔库马的阿诺，据说它是一个泛用型水滴轮，全金属材质，1.5克的连锡轮。28，2.5克的连锡轮。收下方向。36，3.5克的连锡耳，来，走。564748。5克的连锡耳啊，56圈，相对应的1.5克、2.5克、3.5克、5克。